第17课，犹大要卖耶稣。耶稣的心真艰苦，伊甲伊的学生讲：我真艰苦，都得啊久，你中间有一个人要卖我，因为安尼我真艰苦。学生三甲看，因的心嘛真艰苦，真烦恼。因问耶稣讲：什么人要卖你？耶稣无应答。约翰坐伫耶稣的边仔，彼得细声甲约翰讲：你坐伫耶稣的边仔，去细声问伊看，什么人要卖伊？约翰细声问耶稣讲：主啊，什么人要卖你？耶稣念伊应讲：我替你包互伊。迄个人就是耶稣念伊替你包互犹大。耶稣甲犹大讲：你所要做的，紧紧去做。耶稣甲伊讲了后，犹大念伊出去。伊念伊去这石头的所在讲：恁钱互我，我要卖耶稣互恁。这石头讲：你若带阮去掠耶稣，我要互你30个银。犹大讲：30个银好，恁现在无我30个银。因念伊用罗马钱30个银互犹大，犹大摕迄30个银都出去。伊知影耶稣要去什么所在，伊知影伊着安怎掠耶稣。耶稣的学生想犹大有迄个物件互因通食。耶稣迄时甲伊的学生讲：我要伫较久甲恁伫咧，都伫较久我都无要甲恁伫咧。我所要去的所在，恁袂通去。恁现在袂通甲我去，后来恁就会甲我去。学生三甲问讲：耶稣的意思是甚么？伊讲伫较久我都无要甲恁伫咧，恁现在袂通去。伊讲的话是啥物意思？耶稣讲：要袂去的时，我爱用新的诫命互恁。就是恁着三听，亲像我捌听恁，恁也着安尼三听。恁若三听，这人要对安尼知影恁是我的学生。彼得讲：主啊，我现在安怎袂通甲你去嘛？我要为着你放杀性命。学生拢讲：阮袂为你放杀阮的性命。耶稣讲：恁要为我放杀恁的性命吗？你要为我放杀性命吗？你也袂通为我放杀性命。我实在甲你讲，永远你要甲我的对着讲，恁毋捌我。总是彼得几若摆讲，我要为你放杀性命。